老婆，你这么快就回来了？买个药又没多远。菲儿人呢？菲儿，我扶她去里屋睡觉去了。哎，老婆，就让她睡吧，她喝这么多。那怎么行呢？那也得换了衣服再睡啊。我去看看。哎，老婆，哎，老婆，老婆。 菲儿人呢？他，我在这呢，莹莹姐。菲儿，你还好吧？我给你买了些解酒药。不用了，姐，我刚睡了一觉，好多了。要不这样吧，你今天晚上在我们这儿休息。哎，没事，姐，你知道我的，回家睡才舒坦嘛。你们也早点休息吧。那行，那我送送你，走吧。 行了，姐，就送到这儿吧，快回去休息吧。今天真是麻烦你了，这么晚还要赶过来。姐，你说什么呢？反而是我一直在麻烦你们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也到不了支援哥公司上班呀。一眨眼，都过去这么久了。是啊，晶晶也都走了6年了。哎，你看我，都怪我不该提的，姐。没关系，你现在跟我亲妹妹是一样的。 嗯，姐。行了，姐，我先回去了。哦，好。哎，嗯，哦，没事，路上小心啊。嗯，走了，早点睡。 这个不适合莹莹姐的一样吗？你不是说你想要这个吗？我现在又不喜欢了。那我呢？你好，请问您找谁？我找我老公丁总。啊，丁太太啊。哎，丁太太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给志远送饭。你感冒好些了吗？感冒？啊，感冒好多了，谢谢关心。那就好。志远他在忙吗？我给您联系一下。麻烦你了。哎。 丁总，他没接电话。没关系，那我先去他办公室等他吧。谢谢。老公，快走起来。走哪儿？衣服，衣服。老公。 老公，老婆，你怎么来了？妈担心你总是吃外卖，别吃坏了身体。老婆，你太辛苦了，你这还怀着孕呢。不辛苦，我就是想你了嘛。哦，对了，我给你带了你最爱吃的。老婆，你呀，就踏踏实实回家休息，我待会儿还有个会。嗯，那你抱抱我。啊，抱抱抱。 好吧，那我先回家了，你多注意身体，走啦。那路上慢点啊。你早点回来啊。好，拜拜。还好，我都跪里面了。哎呦，委屈你了，委屈你了。你说吧，你想要什么补偿？什么都行。什么都行。
那我要一个只属于我们两个的地方。